今天和家人们分享一道好吃的家常菜，大枣人人都爱吃，而且营养特别的丰富。记得小时候，每年大枣大量丰收，妈妈都会给我做上几次，但是每次都吃不够。今天我以视频的方式分享给大家做一下参考，在家没事的时候就给家人们做一份吧，真的是营养又健康。选材这一步很关键，一定要选择色泽红润、果肉特别小的大枣，然后咱们给它洗净，用去核器把果核给它去掉，取一个大枣，用剪刀给它绞开，像视频这样就好了。准备山药去皮，咱们给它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全部切好放入大碗中，加入少许的精盐，再加入少许的白糖，防止它氧化变黑，然后加入清水，戴上手套，咱们给它拌匀泡10分钟，然后放入蒸屉，开锅上气蒸10分钟，再焖5分钟。蒸好后装入大碗中，咱们充分的给它捣成泥。手机有电的家人们帮小张点个赞呗，就是冲着屏幕点2下支持一下，我都这样说了，您就帮我点2下，辛苦您了，感谢您了。捣好的山药加入1勺的白糖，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点，再加入1勺的糯米粉，加适量的纯牛奶，揉成一个偏软一点的面团，取一块搓成小长条，像视频这样就好了。再准备1碗清水，准备点熟芝麻，然后蘸上清水裹上熟芝麻，像视频这样，然后取一个大枣，放入一个刚做好的芝麻山药球，像视频这样就好了。家人们，小张主页更新了几百道家常菜，都适合在家里做，都教得非常的详细，点个关注吧家人们，没准哪天有啥菜不会做的时候，需要参考的时候，您就找不到我了。放入蒸锅，开锅上气蒸10分钟，再焖5分钟，出锅看成品。山药大枣你在家就像我这样做，真的健脾养胃，而且补气补血。这就是我分享给家人们的教程，简单真实，适合在家里面做。最后还是那句话，关注我也许还真有点用，感谢大家支持。